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凯博 Talk Show 节目，我是主持人李云珍。今天非常荣幸邀请到台北市政府的官员，还有一个很厉害的总监来到我们的节目现场，最主要是要来探讨台北。台北寻常吗？台北到底寻不寻常？我们必须要从书来看。怎么看一套书能够介绍整个台北的样貌呢？你可能在电影《花样年华》里面有看到上海的旗袍，可是呢，上海的旗袍在台北市也找得到专业的旗袍师傅，到底从哪里找呢？其实从这一本书当中，是这一套书当中就可以非常的清楚的看见。那首先呢，我们来介绍今天的特别来宾。今天首先要介绍的是我们寻常台北的丛书发行人，也是我们台北市政府产发局的局长林崇杰，林局长。大家好，我是台北市产业发展局局长林崇杰。再来要介绍我们这一次寻常台北丛书的视觉统筹，我们看到这个美学的设计全部都是他出自他的手，而且呢，他是小美市设计事务的总监林小玉，林总监。大家好。好，我们今天非常荣幸邀请到我们的局长和总监来。那要介绍，刚刚一直在说有关于书的这件事情嘛。那书到底长得有多美，我一定要讲一下哦。你看，可以看到这个书，上面呢都就是所谓的简约风，而且呢是在去年年底的时候开始发行。然后呢，这一套书里面的图片非常非常的多，所以读起来非常非常不生涩。是、哦、因为一般来说我们看书，因为现在脸书太多了嘛，所以很多人都会不喜欢看实体的书。是，可是呢，脸书它有一个很大的特质，就是它的图片很多。那在这一套书当中，其实我们也可以看到很多的图片，所以你在看的时候，它的文字哦，它叙述的非常的精简，所以精简的文字再加上很多的图片，那会让人家觉得比较好入手。那我们也想要请局长跟我们分享一下，当初为什么会想要有这一套丛书的是发行了。应该这样讲，其实我们台北市产业发展局它负责的业务其实非常广，是这个整个从这个市容工商农林渔牧几乎都是整个范围都有包括。那我们就在想说，怎么让台北市民可以了解到我们所做的事情。是，那我又不想它让它变成是一个政府传统的政府的行销的书。没错，那事实上我们面对的很多部门，上到高科技，下到一般的贩夫走卒的这个市场夜市等等，那也有动物的保护，所以我们就想说，把这些主题呢，它不大可能是一本书，它应该是一个系列。把每一个系列每一个主题，我们分门别列的把它做出来，所以就有一个套书的一个想法。因为这一套书我看到有15个主题，然后有16本书。我觉得最好的地方就是它每一本书其实都很好带。是，就是如果我今天譬如说闲暇的时候，我在休息时间5分钟10分钟，我这样子翻一翻，然后我带出去也不会觉得累赘，是是是，或者是会觉得这种放在包包里面都还 OK。 对对，当初为什么会想说设计像这样子的？是我们当初在想其实是想让大家认识我们自己所处身的这个城市台北。那么这里面其实很多，包含我们夜市，包含我们的市场，包含我们的农业，包含我们的茶，各个角度其实都可以来做一个完整的介绍。所以在这个情况下，我们就因为每个人兴趣不一样，大概也不见得会有人是所有的兴趣都有，所以我们也考虑到，其实你也可以只买2本，只买3本。是啊，所以当初就把它分系列做整体的设计，所以我们就把它分成15个主题。那其中职人是因为人比较多，所以分成是总共2本，是16本。那么当初在想的是，也是不希望它变成是传统的介绍一个产业，比如说农业去介绍茶叶这种方式，而是觉得说希望这整套书更有温度一点，所以我们就是以人为主。所以这样过程中，我们说是整个想法就是说，每一个主题都是去找这些跟我们有合作关系的，我们辅导、我们协助的，或他在这个城市里面有他的这个具有特殊意义的，用这些人的故事去组成每一个主题，所以基本上是一个台北人的故事。所以我们认为最后整个专辑我们叫寻常台北，因为它其实就是我们一般市民的故事，它不是台积电老板的故事，它不是鸿海老板的故事，而是一个我们身边身旁的就跟我们一样的一般市民他的这个故事，我们把它整理起来。那这个背后这整个整理起来之后，其实就是每一个产业它的一个面貌的呈现。其实我必须要讲，刚刚局长他有说
可以单卖，可是我不建议单卖，因为整套书都很好看。他这16本书，尤其啊，我要特别讲的是我那个职人的那2本书，我真的看了每一个章节都觉得好感动，因为他真的是由人为出发点。你不光是这2本职人是从人当出发点，其实这一套书里面都很看得出来那个所谓的人情味。是那他说的是寻常台北、哦、可是我们在这套书当中其实看到的都是很不寻常的地方、嗯、所以也可以看到产业发展局其实他很努力啦，把很多我可以说有些地方真的是冷门的，譬如说我刚刚提到的旗袍，那譬如说我看到日式的榻榻米等等，这些、哦、其实都是比较冷门的。对对对，不过它不寻常，可是却在台北市显出它的文化出来，文化底出来。是是，不好意思，我也想要请问一下我们的总监哦，当初在接到这个案子的时候，因为这个案子其实2年了，对不对？应该3年了。哦，已经3年的时间。我们从2017年开始构思整件事情，那因为全部要去访问，重新拍照，又特别强调照片很重要，所以在过程中其实。整个书的完成大概花了3年多的时间。对，好，这3年以来应该有受到不少的那个辛酸血泪哦。就是在这个过程当中，其实因为蛮长的哦。当初从发想到最后的完成，你可以告诉我们说你印象最深刻的事情吗？我觉得这整个过程就是一个浪漫的坚定。哇，真的，其实听到这句话都觉得浪漫了。我觉得要完成这样的一件事，它真的需要一点点浪漫，因为它有它的务实面，它有它的目标跟方向。可是要跨部门，要整合这么多的资源，然后要去把这些故事、这些人、这些故事的现场带到读者的面前，它必须要坚定。可是没有浪漫，你做不到，因为它不是一个，它不是一个。每一天我们都会去想到的事情。没错，对对，因为我看到的其实就像刚刚我说的那些职人的故事哦，然后我心里就在想说，对啊，其实我没有那么的浪漫了，所以我就看到我就心想说，天啊，我这一生当中会去做一次旗袍吗？也许会。那可是他们到底是用什么样的方式坚定自己的信念，然后继续去做？那当然可能产业发展局也有帮忙，是不 是？然后所以为什么会去编撰这一套书，其实也是想要推广一下，哎，这些人事物他们其实都有很多故事可以值得探讨。所以你有没有记得在这个过程当中有没有什么事情让你印象很深刻的？我们就从职人这2本来说好了、嗯、就是我一看到摄影师的照片我真的非常的感动、嗯、然后我就觉得说真的我们有必要去为这些职人去做一些事情、嗯、所以它的内容跟它的整个呈现方式其实会跟其他的系列比较不同、嗯、那这个部分其实要归功于局长的支持、嗯、因为它并不是一开始就是在我们的预期之内，而是、嗯摄影师去到现场，然后看到这些职人他每天在工作跟他每一天在投入的这些事情，其实我觉得那个精神是非常难能可贵的、嗯、尤其在台北，其实你不去做这些事情你不会知道。 然后他们其实就在我们的生活的周遭。对啊，因为我常常哦，因为是农工商嘛，我们有时候在经过啊、嗯交通路线上面，我会看到一些比较冷门的小店，譬如说像帕提亚、或者什么、或榻榻米、你可能现在的生活当中就是完全不会接触得到。所以局长你可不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哦、其实为什么你们要去投入然后扶植这些产业，然后甚至去宣传他们？是刚刚提到职人这2本、哦嗯、在我们几个主题里面、职人这是特别的、哦嗯、那他们这些人有的在我们商圈，有的在我们的市场，是好，那有的在我们夜市、那这些职业事实上我们都知道，相较于正在快速进步发展的都市里面、它也许有一天会被改变，有一天会不见，所以我们当时都觉得这件事情必须把它记录下来。那我们在选择的时候其实有两个思考、第一个是我们看到有些产业他已经开始第二代了、第三代接手，比如说 像做西装的、做旗袍的、那他们的第二代第三代已经接手、那我觉得这种年轻人愿意来接手、这个传统的这个产业，这件事应该把它做一个介绍，做一个鼓励。那么第二种就是说
我们不赶快把它这个记录做下来，它可能有一天在这个都市里面可能会消失。嗯、所以在这样过程中，我们就从这两个方向去思考。嗯、那么我们跟着这些职人，其实就是大概有一段时间。包含他每天的工作状况，我们去做记录，然后把它拍摄下来，然后最后再选择一些照片。其实我们拍的照片远远多于我们书上所呈现的，一定是。所以我们那时候很万中选一的照片，很舍不得。其实每一张照片都很棒，那但最后不得已还是做一些挑选。所以我们后来又把这些照片另外办了摄影展，因为我们觉得这些照片每一张都可以感动到，而且直接把他们，比如说弹棉花的，比如说做旗袍的，对，比如说做这个磨剪刀的，哦，那都有。在士林夜市，对不对？我记得好像在士林夜市那个弹棉花、弹棉被的嘛。对对对，对真的很厉害。但这些故事我们都知道，比如像弹棉花的，这个其实在工商业社会，它越来越不容易存在了。那所以我们不赶快把它记录下来，其实有一天会真的不见。可是这个产业它真的很有它的特色。是。那所以我们用照片去呈现。所以在职人这个系列里面，我们特别着重在照片，把这些直接透过照片就可以感动你的这些影像，去把它呈现出来。其实我印象很深刻的，为什么我会发现这一套书都是以人为做根本？最主要是因为我后来发现，其实有一些行业他们在转型，譬如说糕饼业，譬如说像杂货店，譬如说像那个南北货的，然后他们的意向会去做调整嘛，原本可能就是干嘛这样，他的摆设啊等等，然后以前是怎么样，现在是如何，他也是从人来做出发点，就是第二代接手了，他们要去做一些转型，他们原本是如何，现在变成如何，我觉得在这套书当中你可以看到这样的影子，是包括我是要介绍产业嘛，可是他也是从人为出发点，是真的还蛮有趣的。我们当初是这样想，比如说我们有一本书是茶，我就用茶来做举例好了，是我当然可以去写一个茶的历史，没错。可是这样的历史很生硬，其实很硬，然后一般市民的接受度感受不到。所以我们的做法是这样，一样是讲茶，但是我们访问年轻的青农，我们访问老一辈的这个茶农，用这些不同的人构筑成整个那个历史的脉络。其实用人的故事反而可以，每个故事都不会很沉重，可是都可以直接感动你，让你感受到透过这样一个人，他怎么回乡，怎么承接他父亲的这个行业，或者他怎么去仍然到现在仍然持续在努力。那这些故事整个呈现起来，其实就是一个叫做台北目前茶叶的面向，茶叶史的面向。所以等于是用一种新的诠释的方式去代替传统的产业的这个介绍模式，来把台北的产业透过这样一个系列一个系列，一本一本的把它呈现出来。局长，你当初在发想的时候起心动念的原因是什么？应该这样讲，其实整个产业不管我们今天讲哪个产业，创新创业啦，茶啦，农业啦，夜市等等，其实每一个产业它的这个形成跟它的发展，所有生活在这城市的人才是关键。那我们其实是想让一般市民可以感受这件事情，是直接体会到那个脉动的话，其实人的故事会比较直接。所以一开始锁定的时候，就希望每一个产业我们都是以人的故事为主，因为透过人的故事，在不同人的故事里面呈现起来的衔接起来，其实就是那个产业的面貌。所以我们觉得用人的角度来介绍它，更有温度，更有人情味，而且更直接，因为人的这个你会直接感受到，他其实就是好像你身边的朋友、身边的邻居，他所呈现的样貌，那这些不同人所构筑起来的，其实就会其实变成这个产业的样貌。我想知道你这15个系列，对不对？因为16本书嘛，这要去挑的时候，其实有一点点困难哦，选择困难。因为我自己本人有啦，是是是，我会觉得说哇，每个都觉得很棒。可是你要去做分门别类，其实是有一点点困难的。当初为什么会挑到这15个主题呢？是，这15主题基本上也是我们自己产业局在辅导一般市民的几个不同面向。那决定这个面向之后，我们就决定说我们怎么去切。好，我就用另外一个其中有一本是谈设计产业。那设计产业我们就希望说，你那本也很精彩。对，我们希望说怎么去呈现台湾台北设计产业这样的面貌。那我们又想用人，所以我们就第一个，我们选择老中青不同的年代，
这个年轻人的中生代的老一辈的访问他们，用他们故事来呈现在不同时期他们所呈现的样貌。然后第二个，我们又选择不同材质的处理，做木头的，做金属的，做布的，好，那这些不同材料，这他们这些设计师他们怎么去面对它，那这样就可以呈现一样是人的故事，可是透过不同时期不同年代，透过这个不同材料，就把这个整个设计的产业的面貌一次呈现出来。所以我们的选择事实上是从我们怎么去想把这个产业整个轮廓整个面貌呈现出来，然后去挑选。我们刚刚听到了就设计部分，可是这套书它要讲的东西非常，这个丛书哦，讲的东西非常的广，有农业，有生态，有市场，有新创等等的，所以哇，要谈的事情还很多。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之后再回来。你知道对领发票有新的选择吗？108年起，邮局不再提供发票兑奖服务，请至第一银行、彰化银行、农渔会、信用合作社四大超商等据点领奖。更欢迎下载统一发票兑奖 App， 24小时随时兑奖、领奖、归户、捐赠、储存，中奖奖金及时转入账户，兑奖据点零距离 ，App 兑奖新风潮。你醉了，不要开车啦！不会这么睡，又遇到酒驾被零检啦。也是啦。妈妈，爸爸会喜欢这生日蛋糕吧？当然喽，宝贝女儿买什么，爸爸都开心。没想到我的生日变成女儿的忌日。对不起，是我的错，我没有好好保护孩子。他才12岁啊，人生才要开始。大家都知道不能酒驾，他为什么明知故犯害死我的女儿？他一再的喝酒开车，为什么死的不是肇事者？为什么是无辜的人？这样公平吗？难道没有办法阻止吗？时间无法倒转，事后的道歉下跪又能改变什么？从7月1日起，酒驾新制上路，面对这些屡犯酒驾肇事者，要加重处罚。酒驾5年内再犯，第二次违规运具式汽车罚12万元，机车9万元，第三次开始以前次处罚金额再加9万元，累计无上限。况且你还致人重伤或死亡，将吊销驾照，不得再次考领，并没入车辆。还有，你酒精浓度还超过每公升0.25毫克以上，已触犯了刑法公共危险罪，且致人死亡，可处3年以上10年以下有期徒刑。若是你5年内曾犯酒驾公共危险罪，又在酒驾致人死亡，最高可处无期徒刑。不仅如此，同车乘客连坐处罚，将一并被处600元到3000元罚锾。酒驾与恶的距离，现实只有1毫米。108年7月1日，酒驾重罚。连坐上路，你不能不知的规定。爸爸，为什么到路口要停车啊？因为我们是知道啊。哦，我懂了，对方是干道，不管直行或转弯，都拥有优先通行权。没错，只要设有停让标志、标线或闪光红灯的，就是知道，应让干道车先行。要是没有那些标志、标线或者号志呢？那就进入路口时，少线车道让多线车道先行，车道数相同，转弯车让直行车先行，两边都直行，左方车让右方车就对了。知道让干道，安全最有道。欢迎回到节目现场，我们今天谈的是《寻常台北》这一套丛书。哇，我一直想说这本书，可是不对，它是一套，因为它有16本，有15个主题。那在问局长这15个主题之前，我想要先问一下我们的总监了，因为其实我看这一套书，我们一定要来讲一下它的美学设计，因为我看了以后非常非常的惊艳，我觉得。他看起来很朴实无华，哎，感觉小孩在形容有钱人的那个，对，看起来非常朴实，可是里面又有很多的深度的内容。那而且呢，最主要是他每一本书的封面都是人，然后而且都是特写，或者是感觉起来都很有温度。当初是怎么样去做这样子的视觉设计的？
其实我觉得前面最开始琢磨最多的就是怎么定这个精神跟方位。嗯哼，那这个方位跟精神定出来之后，其实所有的设计都是围绕在以人为本。嗯哼，那对我来讲，设计其实是在解决问题，在沟通。嗯哼，所以以人为本这个大的主轴出来之后，我们在做设计的时候，其实是想办法是怎么样把这件事情沟通得更清楚。嗯哼，对。你可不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你觉得这16本书当中哪一个封面是最喜欢的？我当然会说直人。我们来看一下直人这一本书，好，是这本，对不对？我应该说，其实对我来讲，它其实就像一个灵镜一样，就是它有各个，你看光线去折射在一个水晶体的棱镜上面的时候，它其实会折射出不同的光芒。嗯，所以你可以看到我们的书背设计，它有各个不同的颜色。嗯，其实书背啊，你说这个吗？就是上面，这个，对，上面的不同的，而且这颜色是不是都是那个莫兰迪色系？莫兰前阵子有一阵子非常非常红的，他们那个，但不是，它其实每一个颜色它都有它的意涵。比方像职人的话，因为它是灰色，对，它是代表的是工人蓝领阶级，蓝领阶级，对，所以它有一种。他有一种内打拼的感觉，打拼，然后内敛，对的那个精神在。原来如此，那可不可以再给我们举例其他的颜色呢？譬如说像这个吃的东西，是不是品味台北？是吗？就是，就是，它是时尚，它是跟时尚有关，所以是红色的。对，商业处的这三本，它的颜色，它就是。他特地挑选的是比较有活力，比较凸显出他们在商业上面的各个发展。与自然共生这一本为什么是黄色的啊？其实我补充一下，色彩除了有一个是从跟主题相关以外，它另外还有一个意义，就是说我们当初这16本、其实是交给我这个局内不同科室在处理的。那么会依照他的主题。写的人是你们科室的人吗？我们有找外面人协助，可是我们是分给我们不同的科室，同时依照比如管农业的、管创新创业都是不同的科室。那么他们在处理的时候，为了统一哈，所以我们事实上一开始就从第一个色系上去做处理。如果是农业体系相关有3本，它基本上是同一个色系。商业相关的是同一个色系，市场相关是同一个色系。所以那个颜色同时也在区分的，它是某一种体系。那这第一个。那当初这颜色的为什么选那个颜色，事实上也诚如这个小易在讲，它事实上有在考虑说这些颜色背后的意涵。好，那除了这以外，因为我看到它的颜色真的还蛮美的啦，所以颜色这一排就是颜色的区分嘛，因为我看到真的是有绿色系的，有紫色有橘色系的不同的颜色，那它是用什么样的？就橘处在分而已吗？不是橘处，它是用意涵在分的。意涵，就比方说刚刚讲的职人，它比较是工龄的阶级的。那它或是新创产业，或是农业的部分，我们有绿色，可是我们有三个色系的绿色。对，它从颜色去制定，其实也是在套书规划的时候，方便不同的区分，它在。比方在选书的时候，它可以很快的，比方农业出3本，它就立刻拿的。它其实有功能上的考量，意涵之外，它有功能上的考量。因为我们当时有想说，有的人他是对农业有兴趣的，他可能真的只想买这3本，那就是这个色系。有人对市场夜市有兴趣的，他这两个是一套。就是我们当初在考虑的时候，也考虑到有些人可能不会买整套，虽然我们希望大家买整套。我再重新讲一次，希望大家买整套，真的整套都很好看。只是我们当时还是把它分色系。我真的花了好几天的时间把这个套书全部都看完，因为我真的觉得，我本来想说我翻一翻就好了，结果没想到一看就很入迷，因为每一本书都是人的故事，对，然后而且是很吸引人，然后看了以后会入迷的那种，而且一天带一本真的完全没有压力，然后你公车虽然在车上看书可能对眼睛不好了，可是就是有时候比较空闲的时间啊，看一看翻一翻，很轻松的就把它看完，而且会得到很多的感动，最主要是这样。不好意思，那总监我必须要问一个问题，因为你看连这个书皮的颜色，就是这叫做书封对不对？书封的颜书背啊，书背的颜色，我们局长都有这么多的想法，而且这一定是经过很多的讨论之后才得来的。
所以相信在这一段过程中的三年的时间，你应该有受到不少委屈吧？实话是其实没有，对，我必须说这是我第一次跟公部门的合作，在合作之前真的也会有一些很多的耳语啊，或是对于公部门，或是我曾经看过政府出版品的一些既定印象，对，我必须说，因为我看政府的出版品啊。我一般来说我就是觉得又是政令宣导，就是白眼会翻到后脑勺去，然后就觉得这个东西就是你们把那个所有的政策照抄而已嘛。可是这套书真的完全没有这个感觉。当初你要接下来的时候其实应该会有这样子的对，可是怀疑跟心理状态吧。但是你知道我真的非常开心有一个机会，就是你真的可以用设计去做一些事情。那我觉得我们曾经看到的政府出版品，它之所以会呈现出那样的印象，其实它并不是政府做的不好。我觉得是在你的方向上面，以及你如何去执行，跟你如何跟很多不同的部门的沟通，大家同心协力去完成的一件事情。那这个东西这当中是需要很多不断的来回的沟通，以及最重要的是其实我们守寻常台北守核心守超紧的，就是一样是在跨部门，可是它会有一个统筹，所以比方说这个东西交到这边来，然后看到它哪边需要再调整，它就会必须再回到我们当初一开始设定的那些原则跟方向。刚刚讲到书系的设定，它其实是用品牌的规划在想的，标准字怎么用，然后你里面的版式、字型、大标、小标、中标，然后它的版权页、它的目录页、它的所有的细节，它其实是在一个很完整的架构之下，就好像就是发给每一个不同的单位一本使用手册，这是寻常台北的使用手册。那你要做这个，你要做这一本专书的时候，你有一些规则是需要去守的，不然其实像这么庞杂、这么大的那个的一个专案，它其实发出去它很容易就散掉了，那散掉了我们要怎么样说它是一套书。对，就像我刚刚收回那个委屈那话，我觉得你们局处里面的人还蛮委屈的，有一个使用手册必须要写。他是总监很高，他其实还蛮复杂的。你想想看哦，16本等于15组人在做这个事情，是。然后我们要控制他感觉出来，最后这个系列就是一个系列，是就是同样的风格。所以从包含我们照片要选择哪一种照片，就要做决定。对，然后我们都要求你都要写一段话，一段散文，然后来成来描述这个主题。所以产业发展局很多诗人就是了。然后大部分文字其实还是我们有一个核心小组总监，我们大家一起讨论的，然后都要有一个不一样的名称去称呼它。没错没错，因为我看到他每一本的书本的那都蛮有诗意的。对，所以我们必须说我们其实是浪漫的控制狂。所以控制一定要浪漫就是了。就是因为我这么不浪漫的人看了我都觉得哇哦。我们有一个目标想要去完成它的时候，它其实是真的就是需要一些方向跟大的结构上去让大家可以共同去遵守。我觉得这是比较难得的地方。对，所以那时候你在执行这么大的专案的时候，你要做出一个 SOP， 等于是你，等于是遵循台北市政府的标准，就是我今天我要做一条 SOP 出来。那时候制定的过程其实也是很辛苦的吧？我觉得从功能面去思考的时候，设计就可以解决很多的问题。那功能面在出来之前，你必须要清楚问题是什么，以及你要沟通什么。那时候你是怎么样去沟通的？就是我必须要有一个工作守则出来嘛，对不对？等于是我一个 SOP 出来的时候，其实你跟局长或者是跟局长，就是在产业发展局应该已经有做过很多的沟通之后，才能去定出这个准则吧？是，它其实有点像盖房子，我其实只是把钢筋水泥的那个地基的基础结构放进去放好而已，每个人拿到其实都是一样的东西，但是16本其实还是可以让不同的设计人员，他可以去因为每一本专书的，他可能是内容不同，或是他故事不同，或是他的影像的方向不同，那他可以还是有发挥的空间。对，哇，所以在设计这一方面或者是从刚开始要发想到准备要开始执行这一段时间，其实就已经不简单了，因为我们要先把目标定出来，然后这个目标定出来以后，执行的过程当中
相信这个产业发展有被退过很多次的件，就是因为总监这么的要求的话，可能会被退很多次的件。相信大家也发现哦，我本来是要跟大家讲这16本书15个主题是什么，可是我们完全没有时间讲，所以呢我们下个星期我们再继续来把这个16本书15套主题到底讲了些什么，再跟大家来分享一下。我们今天先把这个设计的概念先讲清楚，那我们也非常感谢两位今天来到我们节目，下个星期我们凯波特秀下周见。